改道灾民为先解决的是黑地问题，风采措施推动金凤乡嘉兰村改道乡亲也无奈何喜的，比草道本人的生活加改道正常。今日由世界展望会送人嘅总计划开始通工的，按算是得本65户的灾民加幸运去改道正常的日的。 由金凤乡前县村嘅陈家档怪兽已经清出了一片工地，也就系日天去安置88岁在嘉兰村灾民嘅总计划建体。我们也希望呢，真正能够在这个最短的时间之内能够完成，然后能够让他们安心上学、安心就业。你是第一阶段呢，乡镇灾民开始新生活嘅第一步，也在建体由世界展望会主持。 准备追加度2礼拜内，就做得完成65户嘅总计划。特别嘅是，为了将会等于去嘅灾民，然后亲信参加两项工厂。第一个，他对这房子有感情，好，另外就是这个东西，你单家单户还是没有办法做，得社区合作，所以这个对社区的这个意识的凝聚呢，这个是有非常重要的一个作为。 目前建体系咩做得做永久性使用，通过协调，不过总计划去建出90%都做得做永久性嘅使用。为了就算系能为签所在做灾民永久停机嘅处所，亦都总计划就做得听人几点洗走，唔系如果一摆摩托假嘅感觉，客家市民乡镇睇到摩托。